我们还能妄想抛下如今的一切，做回最单纯的心儿跟狼崽吗？我只想要一份纯粹、真挚的情感，没有欺骗，没有谎言。从今往后，我会守护着你一辈子，永不分离。人生在世，皆是无常，多多珍惜眼前人吧。倘若有一天…… 朕命你去取马寨星的命，又该如何？如今的国王，早已非昔日的狼崽。走啊！我再也不是无忧无虑的马寨星了。如果不是他，我又怎么能知道这个小东西？ 能找到你呢？灭了马家军，马寨信也就没有活着的必要了。现在的他，连保护自己都成问题。这根本就不是红绳，是枷锁。 你这么深爱着他，他怎么可以这样对你？马家的血海深仇，你是不想报了吗？走啊！当初你没有对我马宅心赶尽杀绝，他日我非杀了你不可！你这个血统，你心都毁了你的心啊！ 我欠他太多了，注定以死相还。因为他做了这么多，他还是不肯原谅你吗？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要他原谅我。那你就叫以死赎罪是吗？他日战场相见，我马摘星定取你项上人头。是时候还摘星自由了。